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庄道和。当今天全世界都在欢度圣诞节，甚至在平安夜，大家一起团圆吃个饭的时候，结果中国人他们实在是太惨，他们没有平安夜，他们没有圣诞节，因为这个是他们的大禁忌。他们现在只剩下什么？他们只剩下长津湖战役，只有碑漆，只有遗体，甚至什么？只有这种冰天雪地的样子。大家觉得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呢？他们说没有。什么平安夜，什么圣诞节，这一天是我们长津湖的胜利之夜，是我们的民族之夜。甚至你看到这一句话，他说这是对抗侵略者的战斗之夜。好，现在已经到极端到一个顶点了，而他们还做了什么？当今天中国人只要上街，你只要扮成圣诞老人样子，我通通抓。这真的不是在开玩笑。你看到上海这个女子。开开心心的穿着圣诞装，结果在大马路上发苹果，祝大家平平安安好了。结果下一秒他就被抓了，就被抓了之后，更荒谬是什么？是他进到警察局之后，发现一件事情，原来在拘留所，原来做笔录的人一字排开，通通都是圣诞老人。抓成这样，中国人应该怕了吧？他们完全不会怕。你看到上海人永远都是冲着第一个，今天他们又冲塔了，他们竟然把这个圣诞帽戴在自己头上，就骑脚踏车过去。他们要表达什么事情？今天我就是要过平安夜，今天我就是要过圣诞节。今天如果你要抓的话，你有种就一次把我们全部都抓完好了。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评人员张宇轩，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专家林廷辉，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吕国珍，大家好。好，稍后还有资深社会记者林玉峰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当中。世聪，今天重要的日子，我们还是要先祝大家圣诞快乐、圣诞平安吧。对，没错。但是你这句话在中国是不行了，不能啊。对，为什么？他们会发飙的。对，没错，在中国昨天晚上没有所谓的圣诞这两个字。那更没有所谓圣诞平安，为什么？因为昨天晚上是中国一个非常血淋淋的一个纪念日。这个纪念日就是在这个所谓抗美援朝的时候呢，12月24号，在这个北朝鲜打了一个长津湖战役。对，这长津湖战役的这个胜利之夜啊，所以你看昨天晚上讲，中国人没有平安夜。没有圣诞节，只有对抗侵略的战斗之夜，就是这个我们看到冰雕连这么多血淋淋的汉子死在了这个朝鲜的战场上面，我们怎么能够过？而且我们当时他对付的对象是谁？抗美援朝这个耶诞节是美国人的日子，我们怎么可以难忘这些我们过去战死在沙场的志士呢？对，所以中国人不能够过圣诞节，没有平安夜。好，所以你看昨天的时候，你看全世界，你看。纽约啦，时代广场，大家在那边游行，开开心心的。伦敦也是一样，日本也是一样，日本都非常有过年的这个过节的气氛啊，在六本木啊，在很多地方都是这样。昨天的这个台湾啊，在今天早上，从昨天晚上到现在为止来说，到处你都可以看到什么穿着红衣的啦，戴着帽子的啦，大家都扮是圣诞老人。今天晚上台北一大堆人对，大家都这样的装扮，你看塞爆了。这个 dress code 就是红色，然后戴了个帽子这样，然后大家都非常开心，对不对？但是在中国是不行的，为什么？你看昨天晚上，你看昨天呢有一个这个中国这个，你只要穿着这个所谓圣诞老人的衣服出去的时候，不好意思，你会被警察抓。对，所以你穿这样衣服来说话，你都会被警察抓。所以你看现在这个就是被警察抓到警察局去了，有够惨的。对，没错，那还不止这样哦。为了不让你过圣诞节，你看王府井，在北京王府井的天主教教堂里面的外面布满了警力哦。意思是什么？你要过节，我不让你过啊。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话，你看，因为上海人觉得说，我们还是想要过节，虽然说你政府说不能够过节，就人家他们就穿着白衣服，然后戴着这个帽子，就这样骑车。反正我人那么多，你怎么抓？我没有穿这个圣诞老人衣服，我就戴个红色的帽子这样而已啊！你怎么抓？所以上海人在干嘛？他在打什么游击战？对，来呀，你要抓，对，来呀！所以有人就说什么，这是什么？上海的这个红帽子的白纸革命，所以大家就觉得说，你这个不能过节，太夸张了吧？好，那为什么我们这样说呢？我跟他讲。因为为什么？因为昨天晚上的时候，我们就讲，中国都希望说你要过这个，不要过圣诞节。昨天是长津湖战役，你要这个纪念长津湖。那不过圣诞节的时候，我们刚才不是说吗？这个有一个女生，她这个女生她就想说，我扮成圣诞老人的样子嘛哈。那我们知道这个很正常，因为圣诞节本来就是欢乐的气氛啊。我去那边分送什么东西，对不对？他们就说我要送苹果，这个苹果里面有一个叫平安的意思嘛，对。那所以呢，他们有那个过去有这样的一个传统。你看他看到路人就送苹果啊，然后看到你看连
连狗狗都他连狗狗都那么可爱，对，都装扮成这样子。子，你看，然后送苹果送的，很多人也在家里面有什么这个，包括说有圣诞树这样一个状况，就没有照了。你看走了之后呢，你知道警方就来了，警方就说：“请问你这样装扮是什么意思？”他说：“没有，哎，我只是过节装扮啊。”他说：“我这样不行吗？”哎，不好意思啊，请你跟我们来到这个警局，他就被抓，你看上警车，抓到警车去了。抓警车的时候，他就上警察局里面去做笔录了。对，那做笔录就说你不能够这样装扮，你可能回家的时候不能够这样装了。就那样，他说什么？我进去里面警察局里面来说的话，发现到说不是只有我一个人这样装扮，被叫进来做笔录，他里面有一大堆圣诞老公都集结在这里面啊，一大堆圣诞老公都在里面。所以就说昨天晚上为什么在中国街头上面没有看到圣诞老公？因为他们集体进了这个警局的一个状况。好，那除了这个进警局来说，我们不是就说吗？在这个王府井的这个教堂里面来说，他就不给你进去啊。王府井算是北京非常知名的天主教的这个教堂，你看它外面就围成这个栅栏。我只要把你围着，你要什么平安夜？对，你门都没有。你要什么传圣音啊？不可能，好，就不可能让你过去的一个状况，所以他们觉得很傻眼啊。很多原本有信仰的人，觉得说想要去感受一下。想感受气氛啊，或者说想要这个没有信仰，想去感受这个圣诞节气氛，不好意思，没办法，你没办法进去啊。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当然我们要过中国人的节日，所以你看这个老板看到你这个戴这个圣诞节的帽子，他把你摘下来啊，太踩了那个圣诞帽，对啊，结果狂骂他，对啊，那这个小哥也觉得莫名其妙，为什么这样啊？他说我是为了生意啊，老板，他就说不行啊，这样的状况好，那不行，好就把他帽子摘下来，然后你就看。这个人很少，他就说这个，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其实中国的耶诞节也会有非常多人，就连他们那种大街上面都没有人，空的，对，没有什么过节的人啊。然后不只是在户外，平常会过节的，而且只有什么，只有警车在那边以右在那边闪，谁敢出来过节？大家算了吧，对，中国都这样子要求了哈。那除了户外没有人之外，在室内里面来说，也没有人在过节，大家都没有要买什么东西啊，所以这整个过节的气氛呢是相当淡。那也是因为他们就鼓励说不能够过圣诞节的一个状况嘛，好，那为什么不能过圣诞节？因为我就讲昨天是什么长津湖战役，这是中国何等荣耀的一个战争啊！所以你看，他们山东的一个高校一个老师就在微博上面发这个央视关于12月24号为长津湖战役的纪念日，铭记历史，缅怀先烈。对，然后中国人没有平安夜，更没有圣诞节，只有对抗侵略者的战斗之夜啊！这是一个战斗之夜，对，没错，还是老师发的。对，老师发了，你看在老师发了里面来说，你看他发了这个长津湖战役的这个影片之后，然后还有这个写下刚才的那一段话，然后还说什么呢？他说还号召别人哦，就是他们这是老师号召别人哦，老师号召这个小学生说：“亲爱的各位同学，今天是这个长津湖战役的胜利75周年的纪念日，我们诚挚的号召大家利用课余的时间观看电影《长津湖》。”观赏之余来说，不妨静下心来感受革命先辈们保家卫国的热血跟担当。方便拍照的同学也可以用镜头记录下这份触动人心的瞬间呐。所以就这样子哈，当然就有人们说不可思议啊，这群小学生也太惨。我们以前小学生圣诞节的时候发糖果，是的，吃披萨，对，大家玩一玩，很爽很开心。对，结果你逼他们去看长津湖，对。这也太残忍了吧！没办法，他们现在要从小教育你，从小就跟你说没有什么圣诞节，就只有长津湖纪念日这样一个状况。你看，所有人，那明后天是这个12月24、25号，我们形成一个共识啊，这个我们中国人不要过洋节日哈，不要提平安夜啊、圣诞这个名词，特别在学生面前哈。那这个发现学生这方面言行的时候，叫立刻制止啊。然后这个用教育引导啊。总之，中国人过传统的中国节日，不要过西方这个节日的元素啊。发现苗头的话，要及时制止哦，还互相照知哦。你看，这就是他们老师群这样子说。你看，所有同学各班同学，特别是班委，不要发有关于这个平安夜、圣诞夜的朋友圈、QQ 什么都不要发。所以呢，这是他们从教育就跟你讲。所以等于教育群里面，你可能国小的群啊，或者国中、高中的都不能够这样讲。好，所以外面就有很多人在那边讲嘛，那中国人到底该不该过这个平安夜啊？不是圣诞老人啊，而是我们千万个人民子弟兵啊，保家卫国的人民子弟的敬礼哈。那咱们不过这个平安夜，咱们也不过这个圣诞节啊，咱们华夏儿女有气节这样一个状况。所以这种画面都已经陆续出来了，不准过。对，所以整个气氛就是不能够过，大家要过我们中国人的这个。你看，守护我们平安的从来不是圣诞老人，那美国的平安夜是上帝给的，而我们的平安夜是什么？
无数志愿军用生命换来，是那些长津湖战役的勇士对换来的。所以美国的圣诞节是上帝给的，我们是这个长津湖的先烈先贤给的，所以我们要汲取长津湖的这个战役啊。所以我们就讲，但是哦，那你也想到，哎，不对啊，那好像前几年不是这样的氛围，对，真的不是这样氛围。前几年的时候，中国人是很喜欢过这个圣诞节啦，嗨翻了。对，你看，我们就讲，我们按照过去，这是2003年的时候。但当时啊，203年这么多人，对，你看10几年前，这是跨年了吧？对，那时候这个耶诞节在成都这个地方，人山人海，大家都很开心。你看玩得很爽，对，很开心的一个画面，对不对？好，那我们再推啊，2005年的时候也是一样啊，2005年也是人山人海啊。对，这前几年的时候都是人山人海，大家都是在挤在这个圣诞节的时候，这边很开心的。这个彼此道这个说平安这样的状况，对不对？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那你说小学生呢？你看2007年的时候，这是黑龙江的小学，你看他们还有圣诞的 party 啊，对不对？你看你不是说小学生有圣诞老人，对，有圣诞老人啊，现在以前可以，现在就要抓出来，现在要进警局里面去了哈。不是，所以以前过得多幸福，现在要看长津湖，对，不行啊，对不对？不能这样啊。好，然后所以你看。这个圣诞老人出来了，然后很多同学在那边唱圣诞歌，然后在那边发礼物都不行啦，好，那些都不行。那你要想说，哎，那是过去嘛，对，那是这个一般的民间没有。你看哦，《人民日报》2013年了，他说什么？你看，感谢生命中遇到的每一个人，感谢曾经给予的关怀呵护，感谢那些曾经经历过的痛苦困难，谢谢所有一切组成了我生命的全部，让我这个了解爱的这个真意。今夜因为有你，所以温暖；因为有你，所以平安。圣诞树。这么美，这么多，平安、圣诞、敬语都讲出来了。这是什么？人民日报，这人民日报，好，那你看现在的人民日报呢？画风一转，它现在完全不一样了。看1224长津湖战役，没有圣诞节，没有平安夜，对，然后他还讲了，你看，我们知道过去是什么平安啊，因为有你，所以感觉到很温暖。现在是什么？一个加强营打到最后变成一个牌。就那么残酷，一个班一个班的都死了啊！不怕牺牲，死而后已，死了也不怕。那这个所谓75年前的今天，1950年12月14号，长津湖这战役胜利，中国人民志愿军这个动恶交加、装备悬殊的极端条件下，殊死搏斗拼来的这场胜利啊！所以你看，他讲了这样，所以你看。这个人民日报都讲成这样，你还好意思去过节吗？那好，那你想说中国的这个官方都这个立场的话，这个华为也是很会官风向，它马上就变了。你看，这是华为哦，华为你看它这个华为手机的日历，这个华为的手机哦，这个你只要买华为的手机，它的日历，你看它12月14号长津湖胜利哦，很重要，这一点很重要。对，没错，它换成这样子啊，好，那你看就换成这样，长津湖胜利，然后你看下面还弄了一段话啊，叫做这个冰雪铸魂。英烈永存，感动。对啊，你看华为好不容易就是马上表态说，你看我就是中国的品牌嘛。那你看这个历历在目，你看，而且他要求你要看这个长津湖战役这部影片，赵，我跟你讲，你看了这部影片，你真的会觉得这个有必要这个样子吗？一大堆的人完全冰冻在那个地方，因为装备不足，所以死在那个地方。那就是因为装备不足的关系嘛。那你说这个有什么？没有错啊，对中国人来讲，或许觉得很慷慨激昂。可是问题是，我说真的，事实上这个战役来说，中国死了伤亡了5万多人，美国才伤亡了1万多人。美国是因为冰天雪地不跟你打，对，好。那我就讲，好，不论如何啦，他们反正就是长津湖胜利纪念日，没有问题啦，哈。那我们就讲，那是在中国国内，对不对？对。但在海外的这个华为就不一样了。你看这个华为哦，你看他是说什么？无论您是回家探亲还是远隔重洋，节日的意义在于与家人和朋友分享欢乐时光。无论身在何处，华为祝您节日快乐，这个圣诞节保持联系。等一下，华为你被股的，对，你在国内24号是长津湖胜利，是。在国外，祝大家圣诞节快乐。简单的说啦，他就是双面人嘛，对，双面人啊。他在中国的时候就是我爱国，我不要过圣诞节。对。但是一出了这个中国就圣诞快乐，大家开心。还用 AI 发了这样团圆照，对，而且很多都是很幸福，对开心，对。所以我就讲，你看一个华为2种表态，我就说嘛，这就是中国的这个政治氛围嘛。好，那你既然不让我过，那怎么办呢？那中国那个没办法，他们就怎么做呢？你看。他就用这个，我们知道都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点心嘛，对，这是肠粉，对，肠粉，他用肠粉，弄出一个圣诞树，这个就是一个圣诞树的样子，还有一个星星，大家就是圣诞树哈。那是什么？
这是烤鸡或是烧鹅、烤鸭，对，他把它弄成这样一个圣诞树的样子，对不对？然后旁边还给它弄了几撮的草这样子，让你看起来这个真的很坏。你看，这还有一个用酱料弄出的星星，对，这边也是星星。是啊，所以你看，这就是无声的抗议，这就是那种所谓的他们在网络上，好，你不要让我用这个圣诞树，我就用这个不，你要说我圣诞树啊，不是啊，对，就这样一个状况。好，那还有很多很有意思的这个画面，你看上海街头里面来说，就是说他们就开始，以前是可以这样子嘛，哈，以前是可以这样子，这个整街人都可以上街头嘛，现在不行啦，那不行了怎么办呢？你看他们现在都变成这样，我就说他们现在开始骑车，对，骑车的时候呢，骑车，然后就戴着红帽子。戴着红帽子，你总不能说我戴个红帽子都是这个圣诞老公公嘛？一整套，对啊，我戴帽子你要抓我，对啊，他们就是很多人在那边路上骑车嘛。那我们就讲，事实上中国之前也有这个学生夜骑活动，这个就是一个对当局某些作为不满的这个表达嘛，哈。所以他们今天就说这叫做上海的红帽版的这个白纸运动嘛。那我就觉得这就是对你中国这样压制这个所谓的要过节，这个觉得你很荒谬嘛。所以我就说嘛。这个所谓社会现象都告诉你，中国的民众显然对于你政府管那么多有非常不一样的想法。国文哥，我们刚刚讲，现在中国他说你只能给我看长津湖战役，你只能缅怀我们的民族主义在上面，你敢干什么事情我就抓，抓完之后什么我要继续洗脑，洗，我要怎么样洗？什么平安夜、圣诞节，你能看什么？除了长津湖之外，这些电影才是你圣诞节、平安夜。要配个饭吃的，要教育小孩的。所以今年的中国没有平安夜，只有战斗夜。整个在圣诞节档期上映的电影，你来看看主要的电影是有哪些？一个是叫《德贤景致》，是中国的抗战电影，它描述的是一群。那个小人物从南京一路背着神主牌被日军追到了湖南北部、湖南西部的一个叫做歌子镇的地方去建立桃园小镇。你知道这个剧情在中国狂卖，因为小人物被战争逼到跑到一个非常远的地方，还造一个桃花小镇叫做歌子镇，然后到那边最后日军还是追到了那边，到最后产生了抗日的情节。描述的是什么？中国官方想要宣传的是，即便你逃到桃花源，只要战争一打的话，你们永远逃不了。所以大家要怎样？在这一个平安夜的时候，你要看的是大家一起来抗日。所以新华社还特别把这个故事拿出来点什么，你知道吗？割指阵的意思是什么？你要先动刀，割以前是中国以前的武器嘛，你要先动刀，你才有指。所以我们一开始我们要怎样？要先有武力才有和平。你看此刻看这个电影有什么意义？就是故意要讲这件事情。接下来有一个片，这年也在圣诞节档期，在中国被热推上来的是12月12号开始播的《赛德克巴莱》，这不是我们台湾拍的吗？所以。他一方面也在统战台湾，叫纪念台湾光复80周年；一方面也在告诉中国人是什么，台湾也是有抗日的。同时，还告诉你一件是什么，日本军国主义有多么的野心或者是图谋。同时，也是那一句话嘛，最有名的话：如果你们的文明是要让我们卑躬屈膝，那就让你们看到什么叫我们野蛮的骄傲，其实也是在宣传对日抗战、对日的情节嘛。所以整个圣诞假期就是抗日。再来是播这个叫做志愿军的第3部曲，叫做《浴血和平》。当然长津湖一路播嘛，华谊兄弟也是知道说，中国现在要鼓吹什么？鼓吹大量大家去看所谓的长津湖一系列韩战的电影，所以华谊兄弟前一阵子赔了一屁股，还被人家查封财产。结果现在怎样嘛？陈凯歌也来拍这种大电影，什么大电影？就是讲述的是韩战末的比较末期的几个战役，叫做上冈岭战役跟京城战役，还有整个谈判桌上美国人是怎么侮辱中国人，然后一方面想要告诉全中国叫什么？我们要抵抗日本人抵抗美国，所以主旋律整个圣诞节就是抗日赞美这个主旋律。然后同时那一部电影有一个歌，其实是有历史背景的，整个中国都在唱一首歌叫《我的祖国》，就是上冈岭这个电影的时候拍的时候，后来有个插曲成为全中国都在唱，连彭丽媛也要唱。它代表整个中国其实一个很重要的歌啊。那不过圣诞节，那有人也在美国唱起了这首歌，这才是让中国网民一下子全部炸了锅。今天全部炸了锅是一个爱国艺术家姜昆老师，然后跑到在圣诞节的时候跟着一群美国朋友，还有他的女儿已经移民到美国了，过起了圣诞节。人家在美国过圣诞节，然后唱的是《亲爱的祖国》跟《我的祖国》，还有《我和我的祖国》，都是一系列的爱国歌曲。一看中国人就炸锅，你知道为什么吗？
你怎么在美国？豪华别墅，一看他在美国加州的豪宅，手拉着这个什么手风琴来唱《我和我的祖国》，原本以为很爱国啊，没有。翻车了！对，大家都以为圣诞节的时候要唱的是什么？唱的是我的祖国。然后你不能过圣诞节，你要记得长津湖，你要记得上冈你战役，你要记得京城战役，你要记得韩战是怎么打美国的。现在没有，他跑到美国，完全演绎了一件事情，你知道吗？中国网友还眼尖的在看哦，你在黑暗之中让大家看到你的别墅的景是有多漂亮，有多豪华，估计还有豪华游泳池跟豪华的设备，还有把他的照片拿出来，他怎么去美国是坐着商务舱去的嘛，而且还演绎了一件事情，叫什么？他的艺术家们加西尼福亚加州的豪宅嘛，演绎一件事情，叫我终身不悔入华夏，家要住在加利福尼亚这件事情。所以全中国人就老师还知道怎么把评论关了，一边爱国，然后还有一个网友更有趣的是。高唱我的祖国，姜昆老师真是德艺双馨啊！自己过圣诞节，因为中国人现在不能过圣诞节嘛，也不忘爱国，真的做到一个是什么？位卑未敢忘忧国啊！所以等于是姜昆 PO 了这个以为是大家觉得我跟你站在同一个点。同一个立场上面，结果一出来之后出大事了。你住豪宅，你又偷去，你唱完这首歌之后，或许一转头，你就开始唱圣诞节的歌了。对，在美国过着快乐的圣诞节嘛，所以接下来就把整个中国爱国艺术家或爱国电影、爱国作曲家，包括华谊兄弟嘛，我刚才讲到华谊兄弟现在正在拍所谓的那个志愿军三部曲嘛，那冯小刚就华谊三兄弟的代表人物嘛，这些人现在都干嘛？现在都住在美国，现在都在住在加州。对，所以大家看了影片之后，就我要笑晕了，终身不悔入华夏，家在加利福尼亚。这就是这一群爱国艺术家、爱国电影、爱国专门在讲爱国的人。甚至姜昆还在2014年干过一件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他还批评说，在中国不要过圣诞节。圣诞节是什么？没有传统中国文化。如果你不是基督徒，你其实这个是一个商业化、被商业操作的一个节。结果他自己还在过圣诞节，所以大家都说，姜昆老师真是辣房子的骂声啊，还知道怎么关的啊。然后再把它翻出来是什么？姜昆还曾经在被洛杉矶被人家偶遇，他老婆跟他一起出境，然后还把他的女儿江山，还有一个养子江河，全部移到美国住，只有底层的粉区才是住在中国，不能过圣诞节。所以这些人他们号称很爱国，拍了这么多的片子去批评了圣诞节，批评一大堆事情，结果身体很诚实。人都到美国了，没有还要实践一件事情，是除了家住加利福尼亚之外，还要是中国真钱美国花，都是人民的艺术家，这才是中国真正的行为。对，体会我们刚刚特别讲到一件事情，上海人，我刚刚讲他已经冲了，他冲塔是干嘛？我圣诞帽来抓，全部都来抓，大家通通抓，这代表什么？我真的想要过平安夜，我想过圣诞节。之前几年前，甚至5年前、10年前，大家不是玩得非常爽吗？但我就问啦，奇怪了，之前可以，为什么现在不可以？除了我们刚刚讲中美有争霸之外，中国不是自诩自己是一个大国吗？你在文化上面，你在怕什么嘞？中国当然会怕哦，为什么呢？以往来讲的话，经济状况比较好的时候，其实大家都可以玩一玩了，这没问题啊。对，问题是说现在中国经济不是在下滑吗？对，中国经济下滑的情况之下，他要把外面的西方的势力以及洋人的东西，把它引入到中国来讲的话，他会害怕的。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中国历朝历代啊，在所谓的经济状况不好的时候，通常都是什么？改朝换代的时候，那改朝换代的时候，通常都是有一种叫做民变，对不对？对。那这个民变通常来讲的话，都会跟宗教做结合。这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比如说过往来讲汉朝呢，东汉之后呢，比如说什么黄巢之乱啊，或者什么之类的。过往来讲还有什么白莲教之乱啊，对不对？在元朝末年白莲教，然后你知道在清朝末年的时候，不是有太平天国之乱？太平天国是什么？拜上帝会的。所以这是宗教，它是可以凝聚一群人。然后变成一个团体，然后现在为什么中国那么害怕法轮功？其实就是因为它是可以凝聚一个团体来跟这个政权来做挑战的。对，那过往来讲，中共本来就是一个无神论的一个政党，所以他对于这些宗教来讲的话，以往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但是现在不一样了，现在经济状况不好的时候，大家会挑战说，那你中共共产党这个统治的正当性在哪里？对，所以今天来讲的话，开玩笑，我怎么可能让你天主堂前面来讲在那边做弥撒？
聚集一堆人的话，那你今天来讲的话，不是戴圣诞帽，你今天拿出你的这个所谓的很多的这个标语出来，或者是要抗议要改革命的话，那对推翻中国共产党，那不就完蛋了吗？对。所以其实他现在关注的不是因为说，不让你，因为过往来讲可以，为什么现在不可以？其实跟经济发展是有关系的。对，现在的经济发展一样，他知道说大家都在全世界都在卡他中国的脖子。不管是半导体啊，或者是高科技产业、AI 产业等等之类，在卡脖子，所以中国共产党它本身来讲，在吸引外资的部分，已经外资都外逃了嘛。那外资外逃的时候呢，这些来讲的话，留在中国的就是什么一些烂摊子啊。对，烂摊子你就统治不好的话，那大家都会把怨气这个出在什么执政者身上嘛。对，那这个怨气出在执政者就是中国共产党的时候，那你再透过宗教把它集结起来，那还得了？所以一定要什么东西？改变另外一种做法来统治民众嘛？什么做法？就是民族主义嘛。长津湖才会有长津湖出来嘛。那长津湖出来的时候，就是在告诉你说啊，过往来讲的话，美国是万恶的帝国主义啊，然后日本又是怎么样之类的，他们都来这个砍杀我们哦。所以他们就用这种方式来凝聚民众对于外力的气氛，对，然后用那种方式来讲的话，让民族主义起来之后，能够团结一致，先在中国共产党的统治之下一致对外。这就是现在中国共产党的统治的方式，所以没有任何意外。其实，在去年的时候，他们其实已经早就针对这个圣诞节相关的节日来讲，洋节他们不过洋节，对，他开始做一些限制。但是发现他说，去年啊，其实有一股势力还在阻挡，因为大部分的年轻人哦，刚好从那个疫情结束之后，从白纸革命有没有？然后在那边讲啊，就是对抗中央政府，他们在会开放一下。但今年不一样啦，今年来讲的话，因为你去年。状况来讲呢，似乎还控制得住。今年如果你控制不住的话，那不好意思，你有可能会翻盘。而且今年的特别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在哪里？是美国川普执政嘛。去年还是拜登嘛，拜登是很弱弱的，不是吗？今年川普执政，而且川普他曾经在1.0的时候，他们那些团队就曾经搞过什么东西？中国人民、中国以及中国共产党3个是不一样的东西。对，所以也就是说，可以去跟中国人民、跟中国交往，但是把中国共产党拉下台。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